你们分手后啊，有没有主动找过前任的？有请举圈，没有请举叉，请举牌。哎，你看女生都有哎。你看你现在感情跟婚姻，我觉得你这集之后，你的婚姻可能会亮红灯。我会把老公支开。没有，我好像没有特别去想我是不是主动，但是我确实跟多任前任都可以维持友好的关系，因为我觉得我可以分得很清楚，我们是男女朋友的时候不适合，或是你有对不起我或什么，那但是那是男女朋友的事啊。对，可是不代表你这个人没有我欣赏的特质。也许我们今天如果没有谈过恋爱，我还是会很欣赏你，那我们还是可以当朋友。我甚至有一次是我抓到我某一任前男友偷吃劈腿跟一个女生，然后结果到最后，我连跟那个女生都是朋友。你们是要联合起来对付她，对不对？没有，就是我们三个都后来就是有，当然不是说什么好朋友闺蜜这样，但是就是都还是可以见面，然后或者是会有还互加 Facebook 这一种。然后就是我就觉得就是要看人啊，当然有一些真的就是再也不想看到她。可是我觉得很像最近我看的宫斗剧哎，还是要保持友好关系是吧？对对对，如果那个人是有你欣赏的条件，就是对啊，我觉得 why not， 想法很特别。那你的想法会很特别吗？你跟你的前任会保持友好关系吗？我到目前为止没有抓过我的前任去偷吃劈腿，像你一样。那你跟哎什么？我是说你跟一些知名女星都还有保持友好关系吗？互加 Facebook 吗？没有，那倒是没有。但是有时候还是会在摄影棚里面巧遇，或者是合作。但那种合作的话，其实感觉上就会有一种异样的感觉，就是说我曾经跟你如此的亲密过，那现在戏里面我们又再度的饰演这个男女朋友也好，或者夫妻也好。其实很多事情是可以隐藏，但是默契是无法隐藏的。譬如说有次合作的时候，因为太熟悉了，所以说我看到他头发在这边的时候，我很主动会帮他撩一下，然后他也会就是把脖子露出来，哇，这种感觉其实我们都觉得是很自然的，但是看在外人眼里，哇，真的不得了了。所以我就马上义正言辞说，请你不要这个样子。后面那段没有，后面没有，那段没有了。像那个帅哥刚刚说的，他是有默契，但是感觉已经不一样，他感情的感觉是不一样，对，过去的情感还在，没有火花，对，当然那就是因为熟悉没有火花，太熟悉的关系，那其实我们自己知廉耻，你知道，知所进退，对不对？